像大婶，像菲佣，像我……啊，傻哥，不是我怕折腾啊！你到底哪儿不满意啊？我还是第一次见一个女孩子能把每套礼服都穿的毫无美感。恕我直言啊！ 一般人没有办法掌握我这种复杂的美丽，我可不可以自己设计一下你？你死马当活马医嘛！再说了，只要是我答应的，绝对办得妥妥的。你再废话，交易取消。嗯 还满意吗？勉强及格。那麻烦顾公子搭把手。<laughs> 啊！我原以为你会和男神一起参加开场舞呢。就是啊，我们还一直很期待呢。 你看男神，哎，哎哥哥来了，欸、哥哥带着他女朋友呢。他、啊哎、今天真好事啊！杰洛，很抱歉来晚了，大家继续。既然女朋友都带来了，那要不你们俩一起跳个舞呗？跳、啊、一个。 镇长，你怎么不提前说？啊。你不是号称专业龙套的吗？<laughs> 出去，当心点。那个，我要是跟你跳完这支舞，是不是就可以跟姐一块先跳好再说。那你不准反悔啊、哦！